跟你讲啊，千万不要来槟城的庙会啊！你看，下雨，你看观音庙没有开，你看现在几点钟了？9:51啊！我到现在还没有吃东西呀、啊，好惨哦！我爱槟城，耶、yeah!。要我也爱槟城，真的，你不来你自己吃亏。Hello， 我们现在来在哪里？啊，槟城的老街。这个槟城的庙会。OK， 这个是 B G Go Museum 皇室博物馆的前面，而且今天是有庙会，对不对？是。所以我们今天来看看这边的庙会，一听说。不是听说了，很早以前就已经听说槟城的庙会是非常的热闹，非常的出名，对不对？是真的很热闹，现在还在下着毛毛雨，大家都还在挤着走啊。对呀、啊，你看我要拿着雨伞，为什么呢？地面走。是因为我这个大江呢，它不能够淋到雨啊。然后我拿到。OK， 我们现在走着去看，然后我拍前面给大家看。这个庙会是在1999年的时候开始的，然后就在疫情前的时候呢停办了3年，是不是？说起来，它其实有24年了。哎，24年前也是兔年呢。哦，总共是转了两个兔年了，对不对？所以你知道这个吉祥物哦，他们有吉祥物的哦。哦，叫什么名字啊？不知道。小迷兔。小迷兔。迷兔。OK。你们好，你们好，你们来自哪里？粉丝，我们是槟城人。槟城人啊，哎，谢。我们给剪进去。OK， 好。来自槟城。你有什么话要跟其他国家人说？槟城的庙会。槟城的庙会是非常热闹的，你们一定要来，其他州是没有的。对。哎，其他州的，你们学着啦。学着。也怕没有。很难的，我跟你讲，槟城真的做得很棒啊，真的。冰冰是挺轻的。怎么这样巧？我来这边就是这样，可以这样在庙会里面的见面。我们先让你踩，那我们就要在这边拍那个五十要开始了。我看了一个楼顶，你看楼顶啊？你会吗？那么巧，我们刚才看到谁？我们刚才看到 Max， 我的兄弟。OK， 好，现在我们站这个风水位，希望底下可以看到更好的这个舞狮表演。你高，你在后面，我们矮在前面。对，我就是故意站后面，不好意思啊，刚才不小心挡到你们。有人在。对，可以。我们来说马来西亚的巫师为什么会这么有名？因为这个高张表演其实早期在电影里面可能有出现过，不过那时还没有来到极致，它只是一个片段。然后这一个把它真正的推广到全世界，发扬到更多华人的地方呢，是因为马来西亚的有一个师傅来自马波。萧飞鸿师傅是，他是关圣宫的，当初是里面的一个教练，是，然后他把这个高专呢的这个舞狮的技巧呢改良，把它弄得更加高难度，然后变成现在呢海外的人都开始做这种高专表演，是，其实这也是一种马来西亚人的一种光荣啊，是，因为毕竟你知道中国现在目前他的舞狮在早期的时候，他的舞狮已经开始没落了。更何况你在台湾，有些人告诉我他在台湾完全没有看过舞狮。是，我的朋友是这么讲，他就嫁到马来西亚来，然后他就是看到马来西亚的过年的时候用舞狮，他很兴奋，对，很兴奋的到处跟着那个舞狮跑，然后还去摸舞狮。对，其实我们马来西亚人，我们习以为常，是我们现在这东西就是到处都有，其实很多华人地方都没有这个舞狮，是，而且是马来西亚人把它发扬光大，所以这也是我们马来西亚人的一种光荣。马来西亚不累。
觉，睡觉，要睡觉，对。还有故事，对。是蛮高难度的，嗯，好，然后发抖了，发抖了，啊，然后再开始显耀了，啊。蛮精彩，对不对？然后现在这边呢是华业，华业端，我们看看一下，拍拍给大家看一下。上海滩非常棒，好热闹啊，人山人海啊，哦，还有歌台呢，歌台还有歌台。普天穿日来什么意思？好，普天穿日其实呢，根据 Wikipedia 所说，它现在是只有客家人的名姓才会庆祝的一个节日，那主要是纪念女娲补天。那它其实它并没有一个主要的那个日子，从农历的正月初七到正月二十五都可以。所以
所以呢，今天我们来这边就看到客家人文化协会，他们就特别介绍了这个普天穿日的这个节日，普天同庆。所以我们现在来到客家街的，还有很多福建、潮州、广东，还有甚至其他的，对不对？我们现在要下另外一个台。好，走。这是咸汤圆，是我们客家人的制汤的一种方式，是咸的。咸的。为什么？一般上是甜的，我们喜欢吃咸的客家。为什么是吃咸的呢？吃得饱啊。当着饭吃、啊。但是当做一个正餐来吃，对不对？对。OK。咸汤圆在这边卖8块钱。OK， 咸汤圆8块钱。好，谢谢。喜欢吃的人可以来了哈、哦。啊，我们现在吃糖果条。对。好的，酿豆腐 ，OK， 哇，他酿豆腐做得好，是傻了，OK， 这个是豆蔻酿，豆蔻酿酸梅是这样的，是这样的，这个没有人看过豆蔻，这次是豆蔻，对不对？对，这是豆蔻，豆蔻是槟城的特产，在槟城还能够种得到的，在普罗山杯那边，那生的豆蔻是不能这样子吃的，很苦很涩 的，所以它基本上一定要拿去酿吗？还是？腌过先这样子，对，要加工。哦，这是咱们腌过的那个豆蔻。啊，好，这是豆蔻的种子，可以来煮。哎，你们潮州人煮的鸭？是吗？加这个？是这个吗？对。OK。煮鸭可以做这个。OK。好，谢谢。谢谢。这都是手工艺品来的，花炸。哦。是那个叶子的叶子。这些都是手工自己做出来的哦。你学了多久了？超过20年吧。哇，不错，手工很秀哦，很漂亮。漂亮，你看那手工在一直慢慢给它编织起来的，非常棒。而且有那种椰子的香味耶。那个椰子花竹的香味很香，失传了。这那你是槟城人吗？槟城人。你要不要收徒弟？哈哈哈哈哈。现在没有空了。先不得空交了。是吧？非常棒，我们学会有奖。哦。那我们看下作品啊，有上很多作品家，来看下作品。红蜻蜓、绿蜻蜓 ，OK， 可以做很漂亮。刚刚做好的，哦，这多少钱卖？1只5块，然后那个喷漆的10块，哦，还有值得，这些来支持啊，这是民间手工的。要做红口微笑无恙，看的是舞龙，有没有舞？没有舞。哎呀，没有舞没？哎呀，来！哇，我们的小姐姐也会舞龙。舞龙对，舞狮。好的，这是完了的，还没有，他是跑去另外一个地方做表演。OK， 好，没关系，等一下我们再看。OK， 我们先找吃。哦。捞生，这是我们新马。OK。新马的这个捞生文化，来，姐妹教我们要讲做捞生。我们这春风味气炒鱼生，它有7种颜色，然后再加上三文鱼就鱼生。其实应该要7种颜色的，这里只有几种颜色。对，你知道吗？这个鱼生是谁发明的？不知道。是我们现任的交通部长陆兆福的爸爸发明的。祖父还是爸爸？祖父发明的。对。祖父发明的。对，是在马六甲还是麻坡还是哪里？好像是在那个圣美兰州。圣美兰州。我们看到解州的前任槟城啊，槟城的前任州长，这个曹官佑。OK， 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槟城的首长曹官佑。你好。你好。OK， 好，我们现在来到新会会馆。啊，新会馆，哎，这边有捞生哦。刚才我们看到外面的捞生。捞生哦。捞生一定要讲什么？吉祥的话。顺风顺水，大吉大利，全员稳定，爱情顺利。要捞到高高放下来才有意思，懂吗？越高越好，步步高升，新年进步。
身体健康，财源广进。好开心哦，这个好开心啊，对啊，捞了过后就是拿来吃了。我要吃喽，来吃了吃了。好，在这边呢，我们看到的这些有脆脆的，然后哇，酸酸甜甜的，好吃啊。它里面有什么料？有豆蔻，有那个姜丝。对对，所以你们如果没有吃，要吃正宗的这个捞生，一定要来马来西亚或者新加坡。我可以教你怎么做，我会做。好，下次我们叫雪梅姐做一个频道 ，OK。啊，人山人海呀、啊，到处都有美食看啊，美食吃啊，你看，好热闹啊。可是我们没有位置坐。对啊对啊，找吃找不到地方坐啊，怎么办啊？哪里啊？印度街，印度街的庙会，这里不懂有什么舞台，我们要去看一下喽。我们去看一下印度街，它到底是做福建，是潮州，还是什么族？什么族的那个会 ？OK， 不好意思撞到人了，人太多了。新年快乐，身体健康。新年快乐。来来来，我们看一下。我听到夜曲，我听到夜曲，要走走走走走，去看看看看看。我们听到什么？乐曲，来看看一下，像在香港的那个牛轧一样广东新州会馆，对不对？他现在唱什么戏？清闯三关，就是狄青闯三关。哦，狄青将军闯三关。OK。然后他们这个成立多久了？有点太久了。他们是从怡保过来的，哦、在怡保那边每个星期都练习。怪不得他的广东话这么准。对，我跟师傅交通沟通也是用广东话。OK， 好，我们再继续去探索吧，走吧。OK， 这边是灰村，你们只有自信，只有自漂亮。你看，哇，很美哦，小孩鞋，哦，真的漂亮、哦，招财进宝。哦，好漂亮哦，你鞋。谢谢你。哇，很美，真的。
哇，这才金毛。这很漂亮，这很漂亮。在马来西亚，在马来西亚这种灰村到处都有，只要是华人的季节啊，嗯，新年啊，中秋节啊，嗯，啊，或者是有些做一些冬至啊，都会有这种的灰村，所以这个在马来西亚是司空见惯，这对很普遍的。你看，我们的妈妈就开始给我们的小朋友啊做传承的功夫了。对对对对 对, 对，所以在马来西亚好处就是我们从小就懂得灰村，写大楷小楷。你喜欢写吗？喜欢吗？你喜欢写吗？妈妈写得很漂亮哦。啊，你喜欢写吗？你喜欢写啊？你写这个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灰村，你写了多久了？差不多五年内写出这样子，漂亮，真的很美。你看，它不止，猜一下这是什么字？吉祥如意。吉祥如意。还不止，你看它的符也是蛮漂亮哦，它的字，它的字，它的字都蛮漂亮，满也是蛮漂亮哦。嗯，来，好，可以，可以，谢谢，没问题，谢谢。然后这边呢，有一些我们童年玩的那种叫飞机，跳飞机。那是我们小时候常玩的，对对对，还有很多种啊，跳飞机我也有玩了，小时候，小时候不论男女都有玩过了，我相信。还有那个绳子啊，那边绳子，还有那个丢罐头啊，看到吗？啊，就用鞋子来丢都可以啊。啊，这个是比较高级版的，它是用足球来丢的。哦、啊，以前我们小时候是用拖鞋来打的。对，对，我们是用拖鞋来打的，直接是很经济实用啊。跳绳，我们跳绳呢，我们用什么来做？我们用塑胶筋啊，塑胶圈来做成的，这就是我们之前玩的。来，哦，来了，我们跟梅姐来玩。来，哈哈，想不到梅姐还挺能跳的哦。OK， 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哦，古典古色的这个宗祠，胡氏宗祠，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哎，里面它有活动机啊，哎，也是教小孩子写什么灰春，对对对对。哎，这个蛮漂亮的哦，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OK， 哇哦，这个大师级的哦，写了一个禅字。其实我要讲的就是我们的和睦，这一条是印度街，然后我们在外面做的就是华人传统，就是庙会啊这些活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的就是那种种族之间的那种的和睦啊，大家互相的那种体谅哈。所以你看我们的老板呢 ，boss 啊，好的，那你来是 ，OK 的。你 Chinese New Year？ Okay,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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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ice, huh? Nice, you so very good, very good. Everyone happy, good, good. Happy, happy, enjoy, yeah, enjoy. India, India got some festival.Next time, Deepavali or Pongal, whatever, you can use the India, the district to do all the India culture, yeah, attract more people, just like Chinese. Yeah, I think you can try to organize more, ask all the Indian people in this city. You can see a lot of Indian dance, right? Yeah. Indian culture, Indian food, right? Okay. It will be a good idea. Yeah, I think, yeah, we should do that. Okay.To promote the Finland's tourism, yeah. All right. Yeah, yeah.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走，下起雨来了。这是什么乐曲？哎呀，好熟悉啊！潮州乐曲。就那一秒而已。哦，对，在那边。看到吗？下雨了，大家都还是在挤着。你看，下雨天雨伞也是成了一种非常漂亮的风景哦。是的。这样看起来。是的。啊，雨天拿伞在逛庙会，啊，可惜我这一伞太小个了。现在我们来到的这个台是福建台，唱的是闽南语、福建语的这个，听到吗？刘关张照，这是福建。福建。微笑招董，是在唱着呢，还是在播音呢？我们进去看一下吧。我们进去探索一下，走吧。
哦，傀儡戏。哦，里面傀儡戏，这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这是傀儡戏，福建话叫嘎乐戏啊，木偶戏，对对，看到吗？这个其实在马来西亚还蛮多，如果庙会啊，一定要做大日子啊，就会有的这个木偶戏啊。走到这边有一个，哎，非常好。Islam is a colorblind, so no racist。哦，这个信息真的很棒，真的很棒，这个很棒。是。对。哎呀，下雨天他们把这个稍微收了。还有树要湿了。对呀、啊，有点好可惜哦，收掉了。OK， 雨会快停了。啊。还没吃啊，我们。哎呀，这个时候有东西吃，你就不要闲啦。我们现在看到的是马来西亚的马来武术表演。是。OK， 我们是叫做马来武术。洗了。洗了。洗了，来是洗了。洗了是没有剑吧？洗了。所以他们动作会比较优雅、很慢。这是，其实应该是混合了，就是舞蹈跟这个武术的两种的结合。不要看他慢慢的哦，他有杀伤力哦。他们的手是蛮有力的 ，OK。嗯。没打高，没打高。这叫希腊，是 SILAT， 哦，很精彩。我们是来到了这个潮州台，刚刚他扯铃刚刚才完毕，对不对？哎呀，好可惜，好可惜。啊，不晓得接下来有什么表演吗？就算下雨，你们不要回的话，就算剩下去的观众，我们的活动照走。我让你们生病强了，生病啊，都有事的。你看，这是鸟叫。哎，因为下着雨，不过这些妈妈奶奶们观众拿雨伞，或者是站在啊美女，他们都表演给大家看哦。因为他们要可能十分钟，来，你一点的，你不要紧的。很棒哦，下雨天大家都在跳哦，真的非常棒。梅姐也跳啊，这个是我们潮州的班，潮州台。真的很棒，下着雨还在继续跳，对，真的很棒，槟城人真的棒棒的。我吉隆坡人也很棒的。对对，梅姐牺牲了一下，而且有些是妈妈知道那一批的人的。我们要鼓励我们的家里的爷爷和奶奶，他们出来参加这种活动。对，非常棒。韩江家庙，哦，是啊，那我们进去看看一下，很古色古香哦。这是我们的文化遗产来的其中一个。是啊。对。很有气氛，我们进去里面看看，走啊，来 ，Let's go。哇哦，里面很漂亮哦，平时没有开的哦，没有听过，真的很美哦。是的，很有气氛哎。这是已经经过复兴了，他们这个那个设计师哈、啊，他们真的是很花心思的，把这个庙每一点的去修复回来的。哦，嗯，好，我们再进去里面看一下，真的很有古色古香。好 ，Let's go。你看潮汕工会，就是潮州商人过来这边的，然后一个工会。OK。哇哦，很漂亮哦。很美很美，平时都没有像开给人家看哦。有的白天有开放，是一个景点来的。我强烈的推荐大家一定要来看这家古庙的。大间都很深哦。是，你看旁边会有介绍，就是他怎么样去复兴整个东西，然后那个特色在哪里。突然看见了，门槛很高哦。对，这是传统的门槛。你知道为什么这么高吗？高贵吧。高贵，就是地位高。地位高啊。对不对？啊，不是高官就是显耀。就
门槛高啊。对，门槛高。门槛高啊，要求高啊。对对对，不是富就是贵。哦，这是，哦。就是在16岁那年啦，他的父亲得重病啊，他只好辍学以帮助家里的经济开销。当年他的经济开销越来越大，过后呢，他发现到了东南亚的经济发展很好，所以呢，他在想要不要南来的东南亚。然后在1893年，23岁的他就离乡背井南来马来亚。然后呢？他就在2月18日的时候来到了槟城，由于盘费已经空了，他只能步行至卢乃市镇，也就卢那时候开始了他的第一份工作，耕种橡胶。是。他在1902年的时候呢，林连镇投资了1000元，投资了很多钱哦。哦。有赚到钱吗？在投资了不少钱。在1919年的时候，联合了很多的朝议文人。他们一起兴建一所学校，也就是你们现在知道的韩江小学和韩江中学，但是一开始是韩江小学。然后以前的韩江小学不是现在你们所知道的韩江小学，而是在这里潮州会馆。对，哦，地点，地点在这边。所以林连登也被称为韩江小学和韩江中学的父亲哦。是林连登先生，他其实真名叫林连登翁。林连登翁，翁，他生在中国的什么地方？他来自中国潮州，潮州，潮州哪一个省？潮州省。我们这边也是潮州会馆来的。你这里是潮州，你是潮州人吗？我不是。你们是义工是吗？对。你们是这个韩江家乐家庙的导览员。可以，你们是哪一间小学的学生？协和，都是一样学校。好，非常棒，你们。真的很棒。妈妈，爸爸，老师，游客。好，就邓国华，因为被派去太平局，然后呢，政府要纪念他，所以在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的韩江小学、韩江中学这里，那后面那条路命名为加兰林连登。原来如此，我还在想这是谁呢？那条路呢？你们应该知道在哪里吧？你带我去。他说要叫爸爸带我。来，你叫什么名？柯振生。柯振生，来，你呢？口罩要不要拿下来？给我们看看。一下子拿下来就带回去。1958年。OK， 好。OK， 来。1958年什么故事？国父东姑阿珍他们和等人一起举行林连登铜像的贺福典礼。那个林连登的铜像现在就在韩江中学旁边，靠近他们的操场。在1963年呢，他在槟城突然发病而不幸去世了，享年96岁。不是的，他真的是93岁，是因为呢，我们华人是为了要尊敬，所以就加上先贤。我们是天地人各加一岁了，我们的有这种传统。对。他的故事就是这样子哦。先谢谢你介绍你的名字吗？我叫陈昂阳。昂阳，你呢？陆明生。明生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加油。谢谢你们。韩江是叫潮汕叫韩江，因为在广东里面呢，狭义的潮汕区它其实就称为韩江。那其实韩江在中国广东省哦，是除了珠江以外呢第二大江，所以叫韩江。是的。然后这个就是旧韩江的校舍，对不对？韩江学校。刚刚我们有听到，就是那个林连登先生呢办的第一间学校叫做韩江学校。那个韩江学校的原来的地址就在这边，但是因为那学生的人越来越多了嘛，他们就扩张搬到现在的韩江中学、韩江学校那个地址去了。
第一件是在这里。非常棒，其实今天的庙会我们也是看到很多东西，学到很多东西哦，真的很棒哦，很热闹哦，不来的人吃亏哦。我就到这边为止，然后我接下去还有另外一集，然后希望各位在我的朋友们不要忘记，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赶快订阅，如果还没有给点赞的话马上点赞，还没有分享的话马上分享，还没有按小铃铛的马上按，对吧，一定要哦，谢谢 Eat Play Love 好。